鸡肩洗净，冷水下锅，放入姜片、料酒煮沸。煮熟后捞出过凉水，热锅冷油爆香姜片、花椒、干辣椒。炒香后倒入鸡肩炒匀，倒入料酒迅速炒香，再加入辣椒酱炒匀。加入生抽、老抽炒至入味，加入清水，淋入香醋，关盖煮15分钟。出锅前加入盐、糖调味，炒匀即可。